原本应该是好处兵，怎么会反目成仇呢？先来看在高雄这个案例，一名男子他说，邻居1个多月来早上咳嗽都很大声，常常把他吓醒，多次跟邻居沟通无效。最近双方在电梯口遇到，这个男子竟然就把邻居痛打了一顿。 大楼门口前，2名男子拉拉扯扯，声音动作似乎越来越大。旁边店家的店员陆续冲出来关心，就连远警都找上门。争吵的起因竟然是咳嗽声。我讲林宝哥，敢麻烦你透早，你出门去，民办拢徛在这他就是好像咳嗽，你知道吗？想嘛，起来呢。 有时候我都会被吓到。警方调查，这是高雄一名许姓男子，因为不满邻邻居1个多月来咳嗽太大声，常吓醒他，多次沟通无效。双方在电梯口遇到时，许姓男子痛殴邻居，把人打到满脸血，造成脑震荡以及鼻子挫伤出血等伤害。事后双方互相提告伤害。因为我在遇到他了，我在跟他讲，我说林先生，我说拜托，真的我已经跟你讲很多次了。 但是他还是一副那种无所谓的样子，对，所以接下来，因为我已经好言相劝很多次了，所以我就冲向前去。疑似因为咳嗽声太大声，协调不成，产生一些肢体的冲突。那事后双方当事人到本所来提出告诉，那本所也依伤害罪嫌。 来移送地检署侦办。高雄地检署将许姓男子依伤害罪嫌起诉，只是邻居间因为咳嗽声拳脚相向，还吃上官司，忍不下的这口气，代价真的不少。民视新闻陈家祥，高雄市报道。